为什么打哈欠会传染？嗨，大家好，你是不是也跟着我打了个哈欠？别担心，这可不是你累了，而是你的大脑在作怪。那么，为什么打哈欠会传染呢？其实，这种现象与我们的大脑中一种叫做镜像神经元 mirror neurons 的细胞有关。当你看到别人打哈欠时，你的大脑中的这些神经元会被激活，让你不自觉地模仿对方的行为。这种反应就像你看到别人笑，自己也会情不自禁地跟住笑一样。这背后其实是人类情绪共鸣 emotional contagion 的一种表现，目的是加强群体中的情感联系。有趣的是，科学家还发现，越亲近的人，例如家人、好朋友，越容易让你被感染打哈欠。就连一些动物，比如狗、猴子，也会有这种现象哦。你刚刚是不是也跟住打了个哈欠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，看看我们能感染多少人吧。如果你喜欢这样的趣味知识，别忘了点赞、留言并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让我们一起发现更多日常生活中让人脑洞大开的小秘密。知趣盒子 Fun Thing Box， 带你每天都能wow一下。